咳吐白痰，热咳吐黄痰，干咳吐黏痰。记好3招对症条。1. 寒咳吐白痰。要是你咳白痰的同时还有鼻塞、流清鼻涕、嗓子发痒的情况，这大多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寒咳。用半根白萝卜切片、5片生姜、适量红糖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温肺化痰、散寒止咳。2. 热咳吐黄痰。要是咳黄痰的同时痰还很粘稠，嗓子也疼，这大多是风热犯肺引起的热咳。用半根白萝卜切片、5克川贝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。3. 干咳吐黏痰。要是你嗓子老是又干又痒，总忍不住想清嗓子，不停的咳嗽，这大多是燥咳。用半根白萝卜煮水喝，再加上2勺蜂蜜，可以滋阴润肺、生津止渴。你学会了吗？